我是圣经常人人笑话的谢叔，5年痴傻混沌，却在今日恢复了所有记忆。那不是疯了5年的谢家大小姐戚夫人谢淑吗？圣女乃是天降福星，发明肥皂玻璃，做出惊世诗文。她一个傻子，也敢欺负圣女？谢叔，我可是万民敬仰的穿越女，当朝最尊贵的未来皇后。叔叔，你都想起来了，5年前的事，你想起来了？5年前，我还不是傻子，我是举族之力培养出的世家贵女，更是当朝储君培明的青梅竹马，她的未婚妻。可从我救下穿越女的那一天，一切都变了。救命！有没有人救救我们？我哥哥快死了！别哭，叔叔良善，日后必将是百姓爱戴的好公。那时的我距离婚期只剩1个月，尚且不知我的情和好心，将我推向了无尽深渊。苏玲珑，你要做什么？把我的衣裳还给我！舒姐姐，你没听过牛郎织女的故事吗？牛郎偷走了织女的雨衣，从此有了千古绝唱。而我拿走你的衣服，也只是为了成全你的爱情呀。苏玲珑，你是我心底那根骨子，藏在光就通的。我是世家寄予厚望的嫡长女，他们教我明理，却从未教我如何应对恶意。于是5年前，我与未婚夫一起来到温泉山庄，又毫无戒备被穿越女偷走了衣裳。天寒地冻，难道小姐要一辈子待在温泉里不出来？不如放肆！我乃谢氏贵女，太子的未婚妻，你们不怕死吗？太子殿下此刻正在前院和苏小姐你情我浓，怕是顾不上你了。那时我不逐寸缕，来不及思索他们为何如此大胆，为保全名节，只能藏于湖中。谢叔，你是我的，我不会让你死。再正开眼已是3日后，满城皆知谢家退了与太子的婚事，让嫡女嫁给马夫。裴明，是苏玲珑，是他陷害我。够了，不可污蔑太子妃。太子妃，可是你说过会娶我的。绫罗乃千年后穿越至此的圣女，你昏迷那3日，父皇早已为我们赐婚，你该嫁的是那日救你的马夫齐佑。往事流转在你眼眸，一边遗忘，一边拼凑。世人闲言碎语，杀人不过头点地。我堂堂世家女，竟然嫁给了一个马奴。满城百姓皆看到他抱你回来，披风下肌肤雪白不着寸缕，你不嫁也得嫁。对了，你还不知道吧？齐佑就是我的哥哥。什么？救命！有没有人救救我们？我哥哥快死了！我拿走你的衣服，也只是为了成全你的爱情呀。那一瞬间电光火石，我忽然明白了一切。没有所谓的救命之恩以身相许，有的只是恩将仇报，虚以死记。哥哥，那天就是谢小姐救了我们，你是不是喜欢上她了？她是天上明月，高不可攀，可不敢妄想。哎呀，有什么不敢的？你妹我可是穿越女，我有办法，我帮你。当初我随手救下的兄妹，一个抢了我的丈夫，另一个成了我的丈夫。我怒极攻心，陷入昏迷。再醒来，竟成了如3岁稚童般的痴儿。谢小姐受了极大的刺激，她忘却那些痛苦的回忆，什么都不记得了。你是谁？我是齐佑，你的夫君。夫君？夫君。浮游万秋也被落地，至今有一声叹息。君见月染红衣，长夜为涟漪。一只混沌，宛若痴儿的那5年，我被齐佑以爱之名困在府中，在他的谎言下恩爱和鸣，全然不知谢氏覆灭，更不知娘亲，娘亲，更不知那5年我生下了仇人的孩子。齐佑，救我！叔叔，就算你都想起来了，可都5年已过，我们已成婚生子，放了绫罗，就当是为了小脸。你以为我会在意这个不该存在的孽种吗？谢叔，你又想玩什么把戏？是不是想玩2选1？我告诉你啊，他们爱的是我，也只会选我，你别犯傻。我从来没有想过2选1，更不会如你一般妄想靠男人的选择决定生死。堂堂世家女的骄傲，不允许任何人践踏。旧情困不住，婚姻困不住，孩子更困不住我。叔叔，你要做什么？苏玲珑，5年前我救了你，让你得以新生，现在这条命我收回来了。谢叔，浮游万秋也被落地，至今有一声叹息。君见月染红衣，长夜归。
施家给予厚望的贵女，却在婚礼前夕被随手救下的穿越女偷走衣裳。她抢走我的未婚夫，而我则迫于名节嫁给他的满腹哥哥，痴傻5年，丧失记忆。千金大小姐又怎么样？爱情哪有3六9等，还不是一样嫁给马奴？我是齐佑，你的夫君，我会爱你、护你，一生唯你一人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忽然想起了一切。我不甘心他来自异世大有可为，偏偏踩着我的血泪上位，更不甘心在他的光环下，我只能沦为炮灰。于是，谢叔，忽悠晚秋叶被落地，以命相搏，绝不苟活。可没想到再睁眼，我重生了，重生回到了5年前还未救下苏绫罗之时。太子对小姐喜欢的紧，婚期还剩1个月，也要抽空陪您过上元节。我不去。小姐，他可是您的未婚夫。未婚夫又怎样？我会让父亲退婚。殿下，你喜欢的糖糕，姑替你买了啦。谢谢。为何要退婚？姑对你不好吗？你是我心底那根骨刺，藏在一捧酒痛的位置。为何要退婚？姑对你不好吗？其实他对我并非不好，前半生10余年的岁月里，我与他青梅竹马，一起长大。订婚了又如何？王母姑母说过，我会嫁给太子哥哥，怎能由他一人独占？无论现在还是将来，我就是被谢叔独占，纵使弱水3千，裴明只要他一人。他对旁人冷酷无情，唯对我上心。明明万人之上2只米高，偏为我折腰。可就是那样天定的良缘，在那个女人出现后，蓦然坍塌。谢叔，无论何时何事，不要误解我。裴明心思深沉，若我性情大变，定会引起他的怀疑，徒增纠葛。哼，殿下这么忙，心里哪还有我这个未婚妻？原来你也会露出这般小女儿家的娇态。小姐误会，殿下刚忙完，还未来得及回宫复命，就来找您了。答应陪你做上元节，一刻也不敢停歇。裴明，敢来药房偷药，你妹妹快死了，关老子什么事？你找打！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那我们那是齐佑。可如梦初醒般的两手空空，心也空。那是齐佑。我那时意志混沌，世间7分恶意，3分风雪，他都替我挡去。当年几度穷途末路，是谢叔救了我，此生我都不会纳妾。昔日贵女跌落泥泞，旁人都避之不及，唯有齐大人始终如一啊！爹爹对娘亲真好，爹爹给娘亲遮风挡雨。世人赞颂他深情几许，不离不弃，可只有我知道，那些风雨是他亲手带来的。大胆！这可是太子殿下跟前，胆敢污了贵人的眼！是他利用我的善意，是他想剥去高高在上神女的金身，让我跌落圣界高台，半疯半傻，做出眼里只有他的痴态。小姐息怒，我们这就把她拖走。住手！钱已付清，这个人归我了。忽悠晚秋叶被落地，至今有一声叹息。齐佑，这一世以爱为刃，挽星鹤，方能消我前世泱泱3000余恨。萤火般注定，前生换一去怜惜。殿下许是生气了，小姐，殿下的事情最重要啊。眼前之事也很重要。为什么？若非走投无路，7尺男儿怎会折损风骨？钱既付了，不必再为难他。哼，算你小子有大造化，谢小姐人美心善，替你付了药钱，否则他叫什么名字？癞蛤蟆也想吃天鹅肉啊！这可是谢国公唯一的嫡女，当朝主太子妃谢淑。谢淑不过是个贱民罢了，你何时喜欢多管闲事？你知道的，我素来良善心软。淑美，你醉了。嗯，你变了。从前你真静端庄，从不会如此轻浮。你难道没听说过越新鲜的女人越可爱？谢淑，别闹。是我心底那根骨刺，藏在一捧酒痛的位置，想念翻来覆去了几次。裴明幼时被寄予厚望，由世间名儒教导，既学到满腹经纶，也被影响少年心性。他古板端庄，从不耽迷女色；他克己守礼，从不逾矩。他不苟言笑，却因自幼的婚事，唯对我有一丝例外。可或许例外，并非就是爱。放肆！不放！你们古人就是保守，抱一下怎么啦？我还亲你呢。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。苏玲珑那样猝不及防的出现，在他古井无波的心间，
投下一团新鲜的、炽热的烈火。可如今这团烈火由我点燃。舒梅，你失态了，这是第一次有人敢冒犯过我。我从前冷静矜持，老气横秋，从来都端庄守礼。可是裴明，我只醉一次，话也只说一次。我喜欢你，好喜欢，好喜欢，喜欢到什么世俗束缚，什么贵女姿态，全都顾不上。谢叔，相伴10年，我好像今日才真正认识你，原来那么喜欢我吗？你是我心底那根骨刺，藏在风就痛的位置。前世我从高高在上的准太子妃，变成痴傻失忆的马奴妻，恍恍惚惚将终生误。我是抢你的太子没错，可我不也给了你一个老公了吗？爱情哪有3六9等？重来一次，他所仰仗的新鲜与热烈，我已提早让裴明尝到。殿下的太子妃当矜持守礼，为天下女子表率，我不应故意饮酒，向殿下表露不负身份的女儿家痴态。若殿下从此厌恶，姑很喜欢。姑看遍了清高内敛的女子，你仙佛生分的模样，姑从未见过。从前的我总是自持真静端庄，10年如一日的同一张脸，难免会看腻。他曾熟悉的未婚妻太过无趣，如今露出从未有过的娇态，他当然会被震撼冲击。姑很喜欢。作为上位者，为了掌控熟悉的我，他会探索新鲜的我，然后享受沉溺。太子和准太子妃自幼青梅竹马，下个月就要成婚了。此番祈福，为彰显皇室与世家的深厚情谊，特让他们游街施恩。何时颠簸？殿下，华氏被一个女子拦下，她说她叫苏绫罗，她能为您带来祥瑞。殿下，华氏被一个女子拦下，她说她叫苏绫罗，她能为您带来祥瑞。太子殿下，可否给个机会和我谈一谈？殿下，她说她来自异世，乃天赐福祉，还拿出了这些肥皂、火药制造指南。前世我与裴明婚前并未感情升温，他也无心带我一起游行祈福，自然错过了这一幕。原来苏绫罗就是这样吸引了他的注意力。淑妹，若真是祥瑞，不妨先安置下来，待游行完毕再见也不迟。带他下去，祈福继续。那个女人是谁？那就是殿下自幼青梅竹马的未婚妻，世家贵女谢淑。玲珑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谢淑，哥哥，谢淑就是救下哥哥的人，对不对？哥哥梦里喊的名字就是谢淑，你喜欢她，对不对？裴明，我有一事要向你坦白。就算是施舍，也感觉有意的。你就是喜欢谢淑，她救了你，是你的白月光。不可妄言，她是水间月，我是地下泥，我配不上她。哎呀，爱情哪有3六9等？我可是穿越女，我能成全你们。你要怎么做？淑梅，这就是你说的女子工匠，你瞒着姑创办了女子工匠。起初我只是无意中救下了浣纱女，发现她能制造净衣的肥皂。后来我又听闻某窑主之女烧制了玻璃，这世间男子为匠，可女子亦有巧思。于是我便将这些能人召集起来，没想到他们真的大有作为。淑梅，你还有什么惊喜是姑不知道的呀？叔叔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殿下，一颗真心，不求回报。殿下，这是火药，比方才拦车的女子呈上的那份更为详细。苏绫罗，没了那些你所倚仗的东西，这一世你又能如何将我踩入泥泞呢？你没听过牛郎织女的故事吗？牛郎偷走仙女的雨衣，成就佳话。我偷走你的裙上，也只是为了成全你的爱情啊。你扒了我的衣裳没关系，因为我会扒了你的皮。重活一世，曾经的丈夫与我相见不识。上次小姐替我付下的药钱，特来相还。谢府接济过的穷苦学子无数，可是你想做最特殊的那一个，被我记住的那一个，是吗？基友，还了这笔钱，你我再无瓜葛，你可要想清楚了。你是我心底那根骨刺，藏在风就痛的小姐最近想招一位马奴呢，只是不知道谁有幸被选中。姑娘，马奴在何处报道？高高在上的神明为他放下架子，驻足期待着纠缠，那可笑的自尊心与成就感在此刻得到了爆发。前世他是苏绫罗最锋利的刃，今生就让这柄刀为我所用。古人皆迂腐，我借着酒意挑逗他，这高岭之花还不是被我分分钟拿下。苏绫罗，你醉了。遗失的武器，广袤的疆土，坚固的皇权，裴明，我能给你想要的一切，2选1，我或者他。
裴明，谢叔只是个3从4德、却弄没本事的庸脂俗粉，我可是穿越女啊！我会背诗，会开奶茶店、火锅店，帮你赚大钱。我还知道火药肥皂是怎么造出来的。你当真不选我？你不说话，我学到你同意了。难道没听说过越新鲜的女人越可爱？裴明，新鲜感不是和不同的人做同一件事，新鲜感是和同一个人去探索未知的将来。别痴心妄想了，姑的心中只有谢叔。裴明竟然拒绝了苏玲珑，婚期将近，难道我真要嫁给他？小姐，小少爷还活着，小少爷回来了，他如今成了漠北19州唯一的我。什么？漫漫流年，经此生老是混的，让我险些忘我曾有一个弟弟。他会老人，他真的是野兽。他自幼被野兽抚养长大，人人厌他弃他，唯有我做了他的姐姐。只求余生能与你并肩。他桀骜不驯，嗜血残暴，他面若修罗，不近女色，他是漠北19州唯一的王。苏乐5年前凭空出世，继承漠北，以铁血手腕制服了整个草原的部落。此次入京到底是为了什么啊？难道是为了我？莫非是我穿越而来，大放异彩，让整个9州大陆的天之骄子为之颤抖？为了得到我，太子裴明欲擒故纵，连传闻中的漠北霸王阿苏勒也急着出动。不，他是为了裴明的未婚妻，我的主人谢叔。参见大小姐。他就是我的弟弟，是10年前从兽群中被父亲捡回来的孩子，亦是7年前为了救我，不惜与歹人同归于尽的谢老。谢叔，我会找到你，一定会。小老，真的是你。谢叔，我娇贵的阿姐，别来无恙。什么？你是说7年前那场变故是假的？你是假死？10年前漠北内乱，谢家家主受故人之托，找到被逐放荒野的我。漠北与皇室的关系紧张，你父亲害怕惹得陛下猜忌，于是7年前为了让我顺利回到漠北继位，策划了一场假死脱身。你是漠北19州的王，孤身在圣京，便是任人刀俎。小老，你既走了，为何还要回来？我为了什么？难道阿姐不知吗？在做什么？你弄疼他了。原来你就是那个缠着叔叔的受害。当初谢郎没资格插手长姐的事，现在作为漠北王，阿苏勒，你更无权管顾和太子妃。若本王偏要呢？放开，小老。裴明，让我同他说几句话。姑在院外等你。小老，我不信世上有7年未见、情深似海的故事，也不信堂堂漠北王甘为一个女人赌上天下。这样的剧情未免也太烂俗了。所以，尊贵的阿苏勒殿下千里迢迢来到我身边示好，到底是为什么呢？所以，尊贵的阿苏勒殿下千里迢迢来到我身边示好，到底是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曾做过一个梦，梦里一世之魂穿越而来，他费尽心思成了太子妃，可太子却怀念死去的百人王。谢叔，那后来呢？后来他为夺君宠，研发火药，不惜屠城，19州被鲜血染红，漠北3000里疆土被他献给裴明囊中。小老，阿姐，我们有自由的情谊，更有共同的敌人，不是吗？我能让阿姐取代穿越女，名留千古。可是小老说，阿姐想要的并非名留千古呢。不管阿姐想要什么，扶摇9万里，我为阿姐纵云梯。怎么回事？怎么有人先我一步发明了肥皂玻璃？还有裴明，我可是穿越女，他竟然对我爱答不理。那个谢叔到底有什么好？不可以这样说谢小姐。你以为你做了他的马奴就能引他垂眸了？可他永远不会喜欢你。哥哥听过牛郎织女的故事吗？哥哥，只有我能帮你。3日后城郊温泉。3日后城郊温泉，叔叔想去吗？去，怎么会不想去呢？为什么？小老，谢叔，你明知道前世你就是折在了那里，你明明知道你会面临什么，为什么还要以身犯险？小老，你知道为何我没有在重生的那一日直接杀了苏玲珑吗？我明明有1000万种方法将他与其优灭口，我当然知道借重生之机抢占他的机缘定能风光一世，可我想要的从来都不是独善其身。
纵使杀了一个苏玲罗，还会有千万个穿越女仗着一时智慧，将寻常女子碾压蹉跎。我不信世间女子3000书色，竟比不过盗窃前人作品的小偷。我偏要这一方天地的女孩，在属于我们的时代里，也配与皓月争辉，天地同色。阿姐，小朗，重来一世，上天不是要我苦心孤诣去争夺男人的宠爱的，我也不是为了做太子妃的。纵使生死绝境，我也去定了。谢叔，你总是这样，自以为是，从不信我。从前，你想解除婚约，但大可不必牺牲自己的清白。我与裴明乃陛下赐婚，唯有以身犯险，才能重获自由。谢叔，我千里迢迢是为了什么？我就是想让你知道，就算全世界都背弃你，还有我可以给你依靠。依靠？至尊皇权下，上位者一句话就能杀了你，如何给我依靠？哟，谢小姐一个人泡温泉啊？你看这是什么？苏玲罗，你偷拿我的衣裳，想做什么呢？谢叔，你别装了，你创立女将，先我一步研发那些惊世之物，还提前让人誊录我会背的诗词，害我做什么都掀不起浪花，害我失去光环，沦为平庸。原来你也知道，失去那些偷来的东西，也不过如此。没了衣服，高贵的世家小姐又如何光着身子出现在世人面前？温泉下深渊百尺，要么嫁给我哥哥，要么死。漫漫流年，经此生皆为情所愿，遍览书中情话，得来终觉浅。我为什么要骗谢小姐？为什么不告诉她你也重生了？告诉她又有何用？阿姐生来傲骨，从不肯变成依附他人的土丝花。她自幼聪慧，什么都知道。是啊，她什么都知道，什么都知道。你要去哪儿？他知道梦境只是托词，他知晓我不远万里来相助的心思。他明明可以利用仙姬荣宠一生，可他却偏偏孤身涉险。他什么都知道。我曾许过一个愿，若有来生，我不愿再做笼中鸟；若有来生，我要野鞍照白马，我要飒沓如流星，我要天地皆宽，我要亭亭玉立。他要的从来不是太子妃之位，不是纠缠情爱的复仇，他想要的从始至终都是同一件事。前世我失了名节，有幸重生，可并非世间所有人都能重来。我要天下女子不再将清白肤丑视为终身意义，我要站在靡靡飞羽中，替他们逆风直举。以身入局，举妻升天半子，谋世间女子一线生机。世间从未停止相逢恍若隔世。怎么是你？我哥呢？无语之死，是我心底那根骨刺，藏在一捧酒痛到为止。是我心底那根骨刺，藏在一捧酒痛到为止。小了，谢叔，你是这样，都会让你他们亏欠你，我来弥补你。我是谢叔，我做了一个很长很长的梦，梦里我死了。别，我不嫁，是他抢夺了我，他是犯罪，该死的是他呀！谢家大小姐丢了衣裳，非得嫁一只马奴为妻，怎么寻常女子更要以她为典范？我死后的10年里，世间将我视为先例，无数女子因我悲惨一生。娘亲，为什么奶奶6岁了，从未见过外面的世界？楠楠，外面的坏人又是设法看了女子的肌肤，咱们女人要么死，要么嫁，连曾经的闺女谢叔都这样，我们又如何能反抗呢？我讨厌他，是他害得我们失去自由，是他害得人人歌颂效仿。在我不知道的后来，明洁与清白犹如无形的枷锁，困住了他们，也困住了我，直到我重生了。叔叔，你想？阿姐，苏玲罗和齐友已经抓住了，你想让他们怎么死？放开我！谢叔，是你对不对？是你害我！哦，明明是你作恶，怎么变成我害你了？我仰仗的发明创造，却被提前演出。我会背的诗词早有人誊录，还有那些奶茶店、火锅店的惊奇点赞，也只是风靡几日就被商户女们找到了诀窍。谢叔，你怎么会与这一切？难道你是重生的？看来你也不傻。可是你既然重生了，又为什么甘愿入局？因为我要借助你的愚蠢，不动声色，摆脱太子妃之位啊！苏玲罗，没了前世的光环，你猜今生陷害我的你会是什么样的下场呢？谢叔，我杀了你！阿姐！这一刻电光火石，我想过10000种可能，可是哥哥，你可知明着的灵魂，心怀火轮
前尘旧梦里，他不及裴云风华，也比不上阿苏洛自怡。我好像从未真正了解他，他的目光太过深沉，是我看不懂的情绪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也曾黄粱一梦，梦里皎洁明月落我怀中。难道你？梦里我阴暗自卑，不敢面对，于是将高高在上的神女毒杀，又捡来了妻儿，伪装成我们的孩子，好像唯有如此，我们才是一家人。你混蛋！谢叔，这一次你干干净净的活着，再也不要跌落了。夕阳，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明明不该是这样的。牛郎偷走织女的衣裳，织女只能嫁给牛郎相夫教子。谢叔，明明我也扒了你的衣裳。是啊，你扒了我的衣裳，所以我会扒了你的皮。你怎敢？莫北王，他这么恶毒。他恶毒，你凭什么觉得我又是什么好人？放开我！我不要被剥皮！我错了，我要回家。不觉得我太过狠辣吗？阿姐杀人，我地道。我这一生离经叛道，只为谢叔撑腰。如果世间万物能跨越，能相爱，也能成全于海。谢家长女谢淑婚前失贞，陛下有旨，即日起谢淑与太子婚事作罢。叔叔纵然暗算，此事非他所愿，姑不愿退婚。可裴朝容不下这样的太子妃，难道殿下会为我放弃储君之位吗？叔叔，殿下，你我各有路行，望珍重。叔叔。也许这一世他真的爱上了我，可是我没法忘记那年春风拂过，他将我少女的爱人肆意挥霍。他从来不是刽子手，却冷眼旁观，寡情凉薄。在伤害我和成全他之间，他选择了前者，所以我注定不会回头。陛下说了，你失了清白，我救了你，从今往后只能嫁给我了。可是阿苏勒离开一个男人的漩涡，再靠另一个男人来拯救困境的我，这样的剧情也太俗套了吧。可是无论谁救了我，在坠下深湖的那一刻，我以为自己写好了命运。我要自由，要白马银鞍，我要飒沓如流星，要天地皆宽，我要盛大，要灿烂，然后山海磅礴，在世俗的质疑声中，坚定地成为我自己。不为这一世间明朗，独上被牵制的。陛下当真不立后吗？若您真的喜欢那谢小姐，不如……可真不配，我都想起来了。谢叔，在他不知道的后来，有人为爱赴黄泉。我的阿姐生来就是要做国母的，就算她死了也一样。裴明做不到的，我阿苏勒为她拱手奉上。有人为他赴黄泉。你做什么青天白日梦？偷了人家的手帕就能娶到她吗？爹爹，他们为什么打他？自从5年前，曾经的太子妃谢淑严惩了冒犯他、想陷害他清白的人，天下为之震动。有此先例在，再也没有登徒子敢肆意妄为。那失了清白的谢淑呢？她嫁人了吗？她却为天下女子挣一个前程了。白月光照前方，是希望。对流星，我许下愿望。别怕，有我们在，你不必嫁给伤害你的人。天天动不动就是脏了、不干净、不洁了，难道女人还没有重获幸福的权利？本王看脏的不是谁的躯体，脏的是人心。我们故事还长，有你就是远方。爹爹胸口的旧伤又犯了，我去给爹爹抓药。哥哥，给你机会你不中用，世家功高盖主引人忌惮，本就该完蛋。裴明需要的是我，若你不娶她，我大可随便找个乞丐。我娶玲珑，是不是只要我娶了她，你就不会为难她了？夫君，夫君。谢叔，别怕，有我在，没人会伤害你。我没碰过你，就这样傻一辈子，无忧无虑一辈子，我会保护你，永远永远。谢叔。爹爹！原来命运向来如此，赠你一场好梦，又将梦揉碎，最后大梦初醒，至死有悔。谢叔啊，看起来我走了很远很远，其实你不知道，我一直停留在遇见你的那一天。爹，不要丢下我！不是你可以隐藏我内心啊。我曾说靠另一个男人来拯救困境的我，这样的剧情也太俗套了。可是我未曾说的是梦的后半段。
虽然我无法修改你上辈子的伤痛，但我会尽我所能，竭尽一生去填补你缺失的爱，不会少，只会多。只要我有，尽管拿去。他是银枪黑马的天之骄子，飞扬恣意，少年的目光灼灼，真心炽热。我害怕自己分不清感动还是心动，于是我愿意陪着他，陪他走遍大好河山，陪他做森森暗痕中来去自如的清风。一夜清春，一双江幽蓝，一面江风微拂疏落山。直到很久后我才明白，原来心安与情动是5年如一日的朝夕与共，是即使不回头也知道他在身后。我发誓日久不入爱河，偏偏他缠着要我负责。神啊，他跨越千生今世，万水千山，波波叠泻来到我的身边。我要爱他，宠他，我要世间最好的一切跑到他面前来，朝暮与青铜，生生世世都不会改。在秋日相守，然后在冬天白